其实你并不想工作，但为了下个月的账单，你还是会在周一的早晨熟练地把自己塞进劳作当中。这种用工作换取薪水，用消费购买快乐，再为了消费继续打工的循环，真的是人类无法逃避的宿命吗？在工业革命之前，人类的作息是跟着太阳和四季走的。你今天习以为常的这套8小时工作制、按时打卡、拿薪水买工业品、周末双休的标准化生存程序，是在1914年的底特律被一位汽车大亨用流水线和$5日薪正式定型的。而人们认为古代美好的田园生活绝非普遍性的，你以为古代农民的生活是采菊东篱下，悠然见南山。但如果你活在古代，大概率你不是个达官显贵或者地主家的少爷，而是一位普通的农民。在那个时代，你的闲暇不叫享受生活，叫为了活命的低耗能待机。春耕夏耘的农忙时节，你的闹钟是第一声鸡叫，你需要光着脚踩进米水里，任凭蚂蟥叮咬小腿。在毒辣的日头下，你的腰弯到几乎要折断，汗水遮得眼睛生疼。你不能停下，因为节气不等人。晚种一天，秋天全家就要挨饿，直到太阳彻底落山，黑暗剥夺了你的视线，你才能拖着麻木的双腿回到土屋。到了漫长严酷的冬季，你以为终于可以放长假了，绝不可能。你可能会被老刘家或者老李家、老宋家，又或者老朱家叫你去帮忙搞各种工程，又或者让你去砍几个匈奴。假如你祖坟冒青烟，幸运的没有被选上，那也别高兴得太早。你留在家里也不叫闲暇，为了节省体能和那点可怜的口粮，你只能缩在漏风的茅屋里，尽量减少走动，借着微弱的日光搓麻绳、补锄头。看着见底的粮缸，你甚至要在深夜里绝望地盘算，如果真熬不到开春，家里该怎么向地主家借点余粮。在那个漫长的时代，劳动只为了活命，只有看透了这层生存底色，你才能明白100多年前的工业齿轮是如何将人类从泥沼里生拉硬拽出来的。你也才会去思考100多年后狂飙的 AI 究竟会不会终结这套延续100年的生存规律。想要预判未来的终局，必须看清人类的来时路。时间回到1845年，此时的地球正处在农业文明的黄昏与工业时代的交界处。如果你在这一年环顾全球，会看到3幅荒诞的画面。在海峡的这一边，大英帝国正处于第一次工业革命的巅峰，被称为世界工厂。1845年的英国正陷入铁路热，大量资本砸向喷吐着黑烟的蒸汽机车，机器的运转声响彻云霄。但庞大的财富背后有着沉重的代价。正是在这一年，25岁的恩格斯走访了曼彻斯特的贫民窟。他看到那些被机器夺走土地的工人们挤在拥挤污浊的地下室里，每天在纺织厂里劳作10几个小时，齿轮已经转动。旧时代的农民要么被卷进工厂，要么在乡下等死。把目光投向东方，清道光25年，当时的大清帝国刚刚被迫打开了国门。英国在上海设立了近代中国第一块租界。人类历史上延续了几千年庞大而精密的农业文明，在工业机器面前失去了招架之力。靠天吃饭，面朝黄土背朝天的生存系统，其生产力上限已经被彻底锁死，等待它的将是漫长的阵痛。而在大洋彼岸的美国正处于一种狂飙突进之中。恰恰是在1845这一年，美国的一位报纸编辑首次提出了一个响彻历史的词汇：昭昭天命。他们坚信自己注定要将领土扩张到太平洋。这里的原始森林和广袤荒野像一块巨大的海绵，等待着吸收欧洲过剩的资本以及被旧世界抛弃的廉价劳动力。同时这一年，马铃薯晚疫病席卷了爱尔兰。对于把土豆当命根子的爱尔兰雇农来说，是灭顶之灾。大饥荒持续了数年，饿死病死者无数。海峡对岸的英国政府冷眼旁观，底层的农民终于发现，世世代代面朝黄土背朝天的劳作，在灾难面前，连一口活命的口粮都换不来。不走就是等死。为了活下去，亨利·福特的祖父约翰·福特带着全家人挤上了一艘开往美国的破旧移民船。在横渡大西洋的途中，祖母不幸染病离世。21岁的大儿子威廉·亨利的父亲成了全家的主心骨。熬过风浪，在纽约靠岸后，他们没有像其他难民那样留在贫民窟打零工，而是直奔密歇根州的迪尔伯恩。原因很现实，那里地广人稀，土地不到$30一亩。穷怕了的爱尔兰难民对土地有着近乎狂热的执念，只要有了自己的地，就不会再挨饿。威廉是个狠人，他不仅靠打工帮家里还清了债务，还在1861年迎娶了当地农场主的养女。凭着精湛的木工手艺，威廉在属于自己的广袤土地上亲手建起了一栋刷着白漆的2层小楼。1863年，亨利·福特就在这栋白房子里出生了。在父亲威廉看来，自己对于家族的使命已经完成，逃离了饥荒，拥有了土地。长子亨利理应继承衣钵，把这份用血汗换来的家业传承下去。但他万万没料到，自己的儿子亨利·福特就是个天生反骨的异端。随着亨利一天天长大，他不仅没有对土地产生敬畏，反而是厌恶。每天从黎明干到天黑，挖土豆、挤牛奶、喂鸡、打扫牲口棚，那些在父亲看来天经地义的农活，在小亨利眼里简直是折磨人的无用功。而他最痛恨的就是农场里的马。马这东西不仅到处排泄，气味难闻，要是哪天草料喂少了，他还会发脾气。少年的脑子里产生了一个推演：人会疲惫，牲口有情绪，血肉之躯在沉重的生存面前实在太低效了。既然如此，难道就没有一种不需要吃饭、不知疲劳、更没有脾气的纯粹力量，去替代这些的劳作吗？
在那个散发着马粪味的乡下，这种想法无异于痴人说梦。直到1875年，他12岁那年，在一次赶着马车进城的土路上，他迎面撞见了一头喷吐着白烟的钢铁怪物。那是一辆由尼克尔斯·谢泼德公司制造的蒸汽牵引机。拉车的马匹被这头嘶吼喷气的钢铁巨兽吓疯了，疯狂地想要挣脱缰绳。驾驶员见状，赶紧拉下制动阀，让机器停在路边给马车让道。就在父亲威廉死死拽住受惊的马匹时，12岁的亨利·福特毫不犹豫地从马车上跳了下来，连珠炮似地盘问那个满脸煤灰的驾驶员：这机器1分钟转多少圈？链条是怎么传动的？煤箱能装多少燃料？那位驾驶员大概觉得这个乡下小子很有趣，便耐心地给他演示了如何操作这台机器。亨利·福特后来回忆起这次经历，这样说的：与机车师傅的交谈对我影响很大，让我有了一个梦想，那就是制造一种能够在路上飞速奔驰的车子。那一天，坐在回程的马车上，小亨利看着前方马匹晃动的臀部，眼神已经彻底变了。这匹马在他的世界里已经被判了死刑。1879年，16岁的亨利·福特，他孤身逃往当时美国的重工业中心底特律。他先是在机械厂当学徒，每天修造阀门和黄铜零件，后来又跑去修砖厂研究大型发动机。到了1891年，他成功混进了爱迪生照明公司担任工程师。白天，他维护着底特律的电网。到了深夜，他就在自家后院那间破旧的砖棚里敲打一台用自行车轮子、旧水管和门铃零件拼凑起来的内燃机。1896年，他造出了人生中第一辆可以在路上跑的4轮车。但在这个残酷的资本世界里，懂技术只是拿到了入场券，没有钱你什么都造不出来。当时的汽车市场是一场属于富人的游戏，早期的风投大佬们只想造出昂贵豪华的汽车，卖给华尔街的银行家当玩具。但福特想造一种轻便、便宜，能让农民买得起，用来代替马匹干活的平民车。因为这种路线分歧，福特经历了2次极其惨烈的创业失败。投资者们认为他是个只会烧钱的书呆子，不仅撤了资，甚至把他扫地出门。身败名裂的福特被逼到了绝境，为了重新搞到钱，他选择了一种新方式——赛车。1902年，他亲手打造了一辆名为999号的赛车，在冰面上击败了当时的全国冠军。这场赌上性命的胜利，终于为他引来了一位卖煤炭的商人亚历山大·马尔科姆森，拿到了2.8万美元的救命钱。1903年，福特汽车公司终于成立。福特如愿以偿地推出了那台改变世界的平民车 T 型车。T 型车太便宜太耐造了，订单像雪片一样飞来，福特靠着这台车赚得盆满钵满。他用这些海量的利润，在底特律建起了一座当时世界上最大的高地公园工厂。但旧的生产系统崩溃了。在福特之前，造车是一门手艺活，几个技术精湛的工匠围着一辆底盘敲敲打打，几天才能攒出一辆车。这样经历过无数次资本毒打，深知效率即生命的福特无法忍受。他看着这些慢吞吞的工人，仿佛又看到了小时候农场里那些会发脾气、会偷懒的马。于是在1913年，福特按下了改变人类命运的按钮，搞出了流水线。他把一辆 T 型车的组装过程肢解成了84个标准化的微小步骤，零件放在传送带上缓缓移动。1号工人只负责拧螺丝，2号工人只负责按轮胎。不需要你懂机械原理，不需要你带工具，甚至不需要你说话，你只需要站在固定的位置上，像一个设定好程序的钟摆，每隔几秒钟重复一次相同的肌肉动作。流水线让 T 型车的装配时间从12小时骤降到93分钟。但很快，这个完美的系统里出现了一个致命的漏洞：人是有脑子的。这种把活生生的人降级为肉体齿轮的异化感，让工人们感到窒息。如果你是一个在1913年走进福特工厂的新工人，从你打卡踏入车间的那一秒起，你只是一个代号。在手工时代，工具掌握在人的手里，节奏由人决定。但在福特的车间，传送带才是真正的主子。你被分配到一个狭小的站位上，任务是把一个减震器固定在底盘上。你不需要思考，更不能犹豫。传送带以一种令人绝望的匀速把底盘推到你面前。你只有几秒钟的时间完成动作，如果你手滑了一下，或者打了个喷嚏，底盘就会顺着传送带无情地滑走。工头就像幽灵一样站在你身后，手里掐着秒表。为了追求极致的效率，他们甚至会偷偷调快传送带的速度。你为了跟上那该死的底盘，只能更充分利用你手臂的每一丝肌肉纤维。福特规定，在工作时间不准交头接耳，不准吹口哨，不准唱歌，甚至不准在工作时微笑。你不能依靠任何东西，必须像一根木头一样直挺挺地站满9个小时。当时的工作制是9小时，这放在今天是难以想象的。如果你想去厕所，你不能直接走，你必须举手，然后工头会慢吞吞的去给你找一个替班工，在替班工走到你位置之前，哪怕你马上就要尿在裤子里，你也必须继续死死盯住传送带拧螺丝，而且上厕所的时间被秒表精确限制在3分钟以内。在这样的高压下，工人们为了偷偷交流，甚至逼出了一种诡异的福特式低语，嘴唇和下巴纹丝不动，像腹语一样从牙缝里往外挤刺。一天工作结束，当你拖着沉重的双腿走出厂门时，你的大脑是一片死寂的空白。当时底特律的街头上经常出现一种画面，很多福特工厂的工人走在路上，手臂依然会不受控制地做出拧螺丝的抽搐动作，这在当时被称为福特式颤抖。你没有创造出任何东西，你不知道你拧的那个零件长什么样，你也不知道这辆车要卖给谁，你唯一的感觉就是自己被这台巨大的机器咀嚼了一天，然后吐了出来。
这就是1913年福特汽车厂的日常。仅仅在1913年这一年，为了维持工厂里 1.4万个岗位正常运转，福特竟然不得不累计雇佣了 5.2万人。超高的离职率证明了一点，只要还有一口饭吃，没人愿意在这条摧毁心智的流水线上多待1秒钟。高达 370% 的离职率意味着什么？意味着生产线永远在培训生手，意味着机器的损坏率和废品率居高不下，意味着巨大的隐性成本。福特算了一笔账，与其把利润白白消耗在无休止的招人培训和残次品上，不如直接作为红利分给工人。1914年1月，福特宣布将9小时工作制缩短为8小时，并将最低日薪从2.34美元大幅提升至5美元时，整个美国社会都震动了。底特律的高地工业工厂门前瞬间涌来了成千上万在寒风中排队求职的底层劳工，因为人实在太多，甚至一度出动了消防水龙带来维持秩序。华尔街的报纸骂福特是个破坏经济规律的疯子，同行的汽车老板们则气急败坏，认为他在恶意哄抬人工成本。大家原本都在用2美元的廉价工资，你现在突然开出5美元，还要减少工时，在同行眼里，福特就是一个行业刺客，不考虑同行的感受。福特在1914年用5美元和8小时工作制成功终结了离职潮，让流水线的效率迎来了狂飙。1914年，整个美国除了福特之外的所有汽车制造商总共雇佣了 6.6 万名工人，全年生产了约28万辆汽车。而同年的福特汽车公司仅用 1.3 万名工人就生产出了超过30万辆汽车。福特以1/5的人力在产量上直接碾压了全美国同行的总和。效率的狂飙带来的是单车成本的下降。1908年 T 型车刚问世时售价是850美元，但随着流水线效率的爆发，福特拥有了任意定价的权利，它一降再降，到20世纪20年代，一辆 T 型车的价格已经被打到了260美元。这意味着一个在福特流水线上拿5美元日薪的底层工人，只要不吃不喝干上52天，或者攒上几个月的闲钱，就能全款提走一辆自己亲手造出来的汽车。在福特之前，老派资本的脑回路是单线程的，尽可能压低工人的薪水，让他们勉强维持温饱，然后把生产出来的昂贵商品卖给少数有钱的贵族。但福特是个异类，他敏锐地察觉到了这个系统的天花板。高地工业工厂每天能吐出成千上万辆 T 型车，如果全美国的穷人都买不起，这些铁疙瘩卖给谁去？在他晚年的回忆录里说了这么一句话：真正支付工资的不是老板，老板只是负责经手钱，真正支付工资的是顾客。既然顾客才是发工资的人，那如何凭空创造出几百万个买得起汽车的新顾客呢？福特的答案是：我自己花钱把我的工人买成我的顾客。但福特很快发现，光发钱还不够。如果一个工人一周要在流水线上干6天，他就算兜里揣着钱，又能去哪里消费呢？他唯一能做的就是下班后去街角的酒馆喝2杯，或者回家倒头就睡。一个没有时间的人是不可能买一辆汽车带着全家去郊游的。于是历史来到了1926年，福特汽车公司再次做出了一个震惊世界的决定，率先全面推行5天工作制，并且薪水不降。这一下子简直是戳到了美国奴隶主们的肺管子。最猛烈的炮火来自当时的全美制造商协会，该协会主席约翰·艾奇顿公开发表了一篇令人瞠目结舌的讨伐檄文。他不仅痛骂福特，甚至直接搬出了圣经来压人。他理直气壮地宣称，上帝在世界里写得清清楚楚，6日要劳碌做你一切的工。福特搞5天工作制是在违背上帝的旨意，是对人类勤奋美德的背叛。在他们嘴里，让工人一周干6天甚至7天，居然成了神圣的事情。当时美国钢铁行业的高管们则抛出了一个更为傲慢的论调：底层的穷人根本不懂得如何支配闲暇时间。他们的核心论点是，如果你给他们多放1天假，他们只会去酗酒、赌博、惹是生非，最终导致整个社会的道德沦丧和犯罪率飙升。这种如此逆天无脑的言论，在当时还很多人信奉。当全美国的奴隶主们还在试图用宗教道德和鞭子来驯化工人时，福特已经进化到了用周末双休和消费主义来重新格式化全美国人的大脑。人类文明来到了一个新阶段，在这套系统里，你的消费是这台巨大工业机器上的另一个环节，也可以说是一种消费驱动主义。在消费时代到来之前，人类社会的底层逻辑是非零和博弈。地主想要更多的粮食，就得去抢农民的土地；国王想要更多的财富，就得发动战争去掠夺邻国。但消费驱动主义彻底改变了这个玩法，它带来了3个无可替代的贡献。第一，消费主义把人类的侵略性巧妙地转化成了商业竞争，国家与国家之间不再轻易扔炸弹，而是卖商品。庞大的全球产业链把所有人绑在了一起，它用一张利益的大网换来了人类历史上少有的大规模和平期。第二，如果没有消费主义，科技的进步只会停留在实验室或军工领域。为什么今天我们能用上智能手机，坐上喷气式客机，享受现代医疗？因为有无数的普通人愿意为了这些新奇的商品掏钱。这是大众的消费欲望化作了源源不断的研发资金，把那些曾经高高在上的尖端技术硬生生地砸成了平民价格，推动了整个文明的硬件升级。第三，打破了森严的等级壁垒。在古代，紫色染料只有皇室能用，冰块是贵族的特权；而在消费主义下，流水线对所有人一视同仁。你手里拿的最新款可乐和世界首富喝的可乐是一模一样的。你花几百块钱买的一件工业流水线生产的羽绒服，保暖效果完爆古代帝王的貂裘。
消费主义用海量的标准化商品，给了普通人前所未有的物质体面和尊严，也给世界爆发了大量的中产阶级。但魔鬼的契约终究是要还的。当消费成了驱动社会运转的唯一引擎，它就不可避免地开始反噬人类自身。在消费社会里，一切都被商品化了，系统悄悄修改了衡量人类价值的标尺。以前，一个人受人尊敬是因为他的品德、智慧或勇气，但现在外界评判你的标准变成了你背的包、开的车、住的房子所在的地段。消费主义不仅接管了你的生活，还接管了你的自我认同。当你没有购买能力时，你感受到的不仅仅是贫穷。消费驱动主义的底层代码是必须保持增长。如果大家都不买东西了，工厂就会倒闭，经济就会崩溃。所以系统绝不允许你感到满足。它发明了款式更迭，发明了铺天盖地的广告，每天都在你耳边制造焦虑。你的手机该换了，你的衣服过时了，你的孩子没报这个补习班就会落后。它把你变成了一只永远在滚轮上奔跑的仓鼠，你必须拼命工作，赚更多的钱，去买那些你根本不需要的东西，来填补系统刚刚在你心里挖出来的空洞。为了让你在没钱的时候也能继续消费，系统体贴地为你发明了信用卡、分期付款和各种消费贷，这是比铁链更牢固的枷锁。它不仅消耗你现在的劳动，还提前透支了你未来的时间。当你背上房贷、车贷和消费账单的那一刻，你甚至不需要监工挥舞鞭子，你每个月手机里弹出的还款短信就是这台大机器最有力的皮鞭。在这套系统里，没有人是无辜的，也没有人能轻易逃脱，因为我们既是这台大机器的燃料，也是这台大机器的受益者。在过去的100年里，全世界的劳动者都顺从的在福特设计的这套工作赚钱、周末消费的闭环里运转。我们默认了出卖自己的时间，换取工业品和生存的体面。但在这个闭环的底层，其实一直潜伏着一个当年福特无法解决的技术妥协。当时的机器没有智力，他们死板、笨拙，干不了哪怕是最简单的精细判断。但当历史的时针拨到今天，一场比移动流水线更狂暴的时代交接已经兵临城下，它的名字叫 AI。消费驱动的前提是大众手里有通过劳动换来的工资。当 AI 和智能机器人真正全面接管从初级脑力到繁重体力的标准化劳作时，传统的雇佣关系就失效了。这意味着很大一部分人将无法再通过出卖标准化的时间来获取工资。如果人类没有了工资，那工厂里由 AI 日夜不休生产出来的海量商品要卖给谁？未来无可预知，也许都是美好。